第1472集。我想做的事情刚才已经对你说了，这个就要看你配合不配合了。岳佩琪淡淡地说，我不为难你一条手或者一条腿。这不可能。机关头一个机灵，这个女人好狠啊，她这是要把人往死路上逼啊，自己的职业就是赛车，如果断一条腿或者一条手，以后就不可能再开车了。要么你交出你的命。岳佩琪淡漠地说，当你开着车漠视他人生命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别人的感受？对于不尊重生命的人来说，你不配拥有这些。我出钱，我愿赌服输，但是你不能要我的腿或者手，我是一个赛车手。机关头怔了怔，从你输的那一刻开始就不再是了。叶浩轩淡淡地说，这个世界嘛，向来都是弱肉强食的，输了就永远的退出。你别忘了你自己的身份，你可是号称车神呢，难不成输了认个输赔点钱就了事呢？机关头不说话了，的确他之前在这一带的声望极高，但是人生就是这样，你站得越高，当你摔下来的时候也就越惨。即使是双手双脚完好，但是今天他败了，以后他在这个圈子就没法再混下去了。你做不了决定的话，我替你决定。叶浩轩笑了，他拿出手机去打了一个电话，把这里的情况跟对方说了一下。得到对方的答复以后，叶浩轩便挂了电话，他在一边静静地等着。很快机关头的电话响了起来，看到他手机上来电显示的这个号码，机关头不由得一个机灵，他知道这个号码是道上的一个大佬，他在这里十分的有声望。他恭敬地接通了电话，按照对方说的话去做，你可以留一条命，不然的话没人能救得了你。对方的语气很沉重，这让机关头的心不由得一沉。他清楚啊，自己今天是遇到狠人了。没有一点商量的余地吗？机关头用一副哀求的语气问道。这话你得去问佛爷。对方冷笑了一声，如果佛爷同意的话，那什么都好说，但是我劝你不要那样做，因为现在的佛爷也要听你对面那个年轻人的话，所以事情有多严重你自己想吧。对方也不废话啊，说完之后就直接把电话给挂了。听着电话另外一端的忙音，机关头沉默了半晌，他咬咬牙走到了叶浩轩的跟前，耷拉着脑袋道，我愿赌服输，你们要取我身上什么东西尽管来。叶浩轩右手一扬，一道银芒一闪钻入了机关头的手臂中。机关头惨叫了一声，他感觉自己的手臂仿佛像是注入了强酸一般，那种疼痛的感觉让他痛不欲生，他嘶声的惨叫了，然后看着自己的一条手臂迅速的萎缩，然后慢慢的干瘪，最终他的右手手臂化成了一条干枯如柴的手。疼痛让机关头几乎抬不起头来，他嘶声叫道，我的手，我的手呢？这个结果还满意不？叶浩轩看了岳佩琪一眼，岳佩琪现在的酒也醒了，他对叶浩轩的实力有了一个新的认识，不过他的目标已经达到了，对方的一条手臂算是毁的，以后他再也不可能开车了。好了，岳佩琪微微的点点头，那就走吧。叶浩轩笑了笑，带着岳佩琪一起离开。
亲眼看到叶浩轩举手投足之间就能让一个人的手臂变成那样。在场的人对叶浩轩充满了惊恐，叶浩轩所到之处，所有的人纷纷避让，他们觉得叶浩轩就是一个杀神，还是离远一点比较好。上了跑车，发动了汽车，两人离开了现场。怎么，看到刚才的一幕，你怕了？叶浩轩看岳佩琪一言不发，他不由得笑道：不怕。岳佩琪回想刚才的一幕，他摇摇头。虽然叶浩轩能让人的手臂瞬间变得干枯，但是他觉得叶浩轩是一个随时随地都能给人惊喜的人，所以他倒也不怕，只是好奇叶浩轩到底还有多少手段是没有拿出来的。我只是好奇，你的手段层出不穷，你到底还有多少手段是没有拿出手的？岳佩琪问道。这个不好说呀，我是一个随时随地都能给人惊喜的人，惊喜多着呢。不过你今天到底疯够了没有？够了。岳佩琪看着叶浩轩，从此以后我就会做回普通人，认认真真的工作，然后等着梁总给我升职加薪。我怎么听着这么不像啊？叶浩轩苦笑了一声，以你的水平完全可以去做一个赛车手，一场车赛下来你就能挣很多钱，你居然会待在一家公司认认真真的去做工作，这让我感觉到有些不可思议。我爸不想让我走他的路子了。岳佩琪笑了笑，他经历过那些东西，知道那里面到底有多黑暗，所以他不会让我再去赛车。他一直说我是个女孩子，生活还是简单普通点好。你简直是在埋没你的天赋啊，叶浩轩笑道。不过这样也好，生活就是这样，有得有失。对啊，生活有得有失才好吗？岳佩琪笑了。送岳佩琪回去了以后，已经是凌晨三点多，叶浩轩洗了一把，便躺床上去睡了。其实以叶浩轩现在的实力，已经不刻意的要和普通人一样，去吃饭睡觉了，因为他的浩然真气虽然被压制，但是他的境界已经达到了那种可以不食不寝的境界了。但是这些东西呢，是他这几十年来养成的习惯，所以一时半会儿改变不了。就算是不需要去睡觉，他还是习惯性的躺在床上睡了一会儿。一夜无话，虽然只是睡了几个小时，但是第二天一大早，叶浩轩还是早早的醒来。薛姨不在，他自己为自己准备了早餐，随便吃了一点，便向公司赶去。毕竟现在是给人打工的，所以不管公司里面有事没事，用不用他去一下，他都要去看看。岳佩琪还是正常来上班了，他在公司的时候，还是那副干练白领的模样。任谁也不会想到啊，他飙起车来居然会那么狂野。叶浩轩在公司里面转了一圈，差不多到中午的时候收到了唐兵的短信，说他已经快到机场了。叶浩轩连忙开上车，一溜烟的向机场的方向赶去，在机场接到了唐兵。护城的机场向来是人挤人的，因为这么一家国际性的大都市，如果你的机场人少了，还真的有点说不过去。叶浩轩看看时间，唐兵的那趟飞机航班还没有到场，所以他就在机场的出口等着。有段时间没有见到他了，挺有些想他的，不过苦于任务在身，所以也不是他想怎么样就能怎么样的。平时就算是打个电话，对叶浩轩来说也是奢侈，想想现在要见到唐兵了，叶浩轩的心里还是有些小激动的。前来接机的人挺多的，有些人举着牌子，上面写着朋友的名字。叶浩轩扫了一下四周，他讶然地发现
有一个小团队，团队上扯着一个横幅，上面写着欢迎唐兵总院啊，来莅临护城曙光医院前来指导工作。这些人西装革履，一个个都是衣冠楚楚的样子，看起来都是医院的一些领导们。叶浩轩有些吃惊啊，因为唐兵来护城这是来暗访的，因为护城的曙光医院里面多多少少的存在着一些问题，唐兵来这里就是想一次性的把这些问题给解决了。但是他没有想到唐兵还没有到达这里，这里的人已经知道唐兵要来了。这些人还真的是神通广大呀。唐兵来这里的事情没有几个人知道，但是现在这些人已经提前一步，甚至连唐兵坐的是哪一班的飞机都是清清楚楚的。哼，其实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，这句话叶浩轩是非常认同的。现在的曙光医院越开越大了，几乎整个华夏都已经有曙光医院的分院。虽然有尖端的智囊团单独的开发出来一个全新的管理模式，但是以华夏人的精明，一向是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的。时间久了，这套管理模式已经被下面分院的人给摸得清清楚楚了，所以说有些人就开始钻这些模式的空子。现在智囊团已经在研究新的管理模式了，不过在新的管理模式研究出来之前，医院里面存在的这些问题都还是需要解决的。本来护城的曙光医院惊动不了唐兵这个大院长的，但是因为叶浩轩在护城，唐兵来这里一来是为了解决麻烦，但是更多的他还是想见见叶浩轩，因为长时间不见了，他实在是太想叶浩轩了。叶浩轩思索着，唐兵身边貌似是有些不太平啊，下面的这些人已经渗透到他的身边了，这是一个极其危险的信号。唐兵的日程被泄露这是小事，但是他的安全是一件值得叶浩轩警醒的事情。叶浩轩觉得是时候打电话给京城那边唐兵身边的人，看来是时候进行一波清洗了。突然叶浩轩的眼前一亮，只见一抹亮影出现在他的眼前，正是唐兵。他穿着一件齐膝短裙，戴着一个大大的墨镜，施了一点淡淡的妆，就算是熟悉的人在人群中也不易认出来他。好在是叶浩轩对他特别的熟悉，所以一眼就看出来了他。同时唐兵也注意到了叶浩轩，他看了一眼曙光医院团队扯在那里的横幅，然后对叶浩轩使了个眼色，之后便匆匆地走了出去。叶浩轩会意，很明显唐兵也意识到自己的行程遭到泄露了，他不想和这些人打照面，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回避这些人比较好。叶浩轩点头，然后顺着人流就走了出去。可怜护城曙光医院的分院的那些人啊，还是举着横幅在那里干耗着呢。他们这一等就是几个小时，电话打了十几遍了啊，得知唐兵所在的航班早就到了，但是迟迟不见唐兵的身影。最后这些人垂头丧气地离开了，当然这是后话。唐兵匆匆忙忙地走了出来，走到了叶浩轩的车里，他系好了安全带，然后拿掉了自己的眼镜，对叶浩轩笑呵呵地说，你现在的这个样子看起来有些奇怪啊。我跟以前的长相有些不同，我现在是叶无常，有着一个全新的身份。叶浩轩苦笑了一声，那么问题来了，我现在的这身行头你怎么还能看得出来？不要说你只是易了容，哪怕就算是你化成灰，我一样能认得出来你。唐兵看着叶浩轩道，凭什么呀，我见过以前的熟人，面对面他们都不认识我，你怎么就能这么准确地认出来我？
叶浩轩有些不解地问。因为你身上的每一根汗毛我都清楚。唐兵抚到了叶浩轩的身上，将车按熄火，然后顺势钻入了叶浩轩的怀里。你已经这么急不可耐了吗？叶浩轩苦笑。对啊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唐兵微微地喘息着，他抚上叶浩轩的脸，淡淡地说，把这面具给摘下来，我看着不习惯，恢复你原来的容貌，不然的话我会感觉我自己在和一个陌生人在一起。叶浩轩取下了面具，然后在脸上一抹，便恢复了他原本的容貌。他苦笑道，无非就是一张脸嘛，至于这样吗？这不一样。唐兵一咬头，他一把揽住叶浩轩，吻了上去。